格奥爾基馬爾格維拉什維利喺總統選舉中輕鬆獲勝，佢得到億萬富翁伊萬尼什維利總理嘅支持。投票站出口民意調查結果顯示，喺星期日舉行嘅總統選舉中，馬爾格維拉什維利將贏得到大約六成七嘅選票。馬爾格維拉什維利屬於伊萬尼什維利領導嘅格魯吉亞夢想聯盟。 清点过大约四成嘅选区嘅选票之后，选举官员话，马尔格维拉什维利赢得到六成三嘅选票。投票站出口民意调查结果显示，前议会议长巴克拉扎获得到百分之二十一嘅选票。巴克拉扎属于即将卸任嘅总统萨卡什维利嘅政党民族联盟运,运动。